娱乐圈二十对模范夫妻，你喜欢哪一对？明星夫妻虽然离婚率比较高，但是也有许多夫妻非常恩爱，成为模范夫妻。一、吴京、谢楠；二、高圆圆、赵又廷；三、陈小春、英采儿；四、杜江、霍思燕；五、张智霖、袁咏仪；六、陆毅、鲍蕾；七、陈宝国、赵奎娥；八、黄磊、孙俪；九、沙溢、胡可；十、刘诗诗、吴奇隆；十一、张家辉、关咏荷；十二、张晋、蔡少芬；十三、梁朝伟、刘嘉玲；十四、佟大为、关悦；十五、王雷、李小萌；十六、张学友、罗美薇；十七、张若昀、唐艺昕；十八、陈晓、陈妍希；十九、罗晋、唐嫣；二十、袁泉、夏雨。以上模范明星夫妻，你最喜欢哪一对？